最近拼多多老有这个1毛钱100克的圣女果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昨天买了以后，第一次尝了，大小品质都是一样的，克数稍微少点，包装也很小个的。但是我看了一下这个100克，这一小撮圣女果，每天吃一人份儿还挺好的，正好每天补充一点维生素 C。虽然我这个拍广州物价菜价的话，基本都是拍线下的了，因为那种比较新鲜，能看到货。然后我一般主要是为了减肥出去遛弯散步，所以散步的时候顺道拍都是线下的。实际上我平时买菜基本还是网上买的多，有一些买肉我一般会线下的，比较新鲜，而且买贵的东西实体看会比较放心。买菜、买水果这种比较标品的，我一般就，拼多多呀、美团呐，还有淘菜菜呀，就是这种社区团购买都比较便宜。